生活有计划有秩序地进行着，但可能会发现一些不可告人的秘密，导致婚姻有压力，亲密关系积极主动，充满了刺激。新月过后，月亮继续前行，与火星形成四分相，带来困扰和压力，同时也可能觉得自己受了委屈，没有人能理解，想要发脾气但好像又发不出来。火星与木星的三分带来了勇气和大度，勇敢地追求成长。金星和木星的三分则带来和谐的人际关系，谦虚和包容的互动氛围，而火星与金星的六分相则可能会让人用轻松的方式进行互动。Bu akşam seminerimizi canlı olarak mobil uygulamamız üzerinden yapıyoruz.